Google 请搜寻台中买屋卖房土地王刘志忠0938639606，为您介绍位于南投县民间乡近浊水车站的特定农业区农牧用地，土壤肥沃，土地平坦，超大平数，方便您完整规划，适合光电绿能、永续发展、大规模农作等用途。生活机能家近民间商圈、民间乡公所及农会，开车至浊水车站民间全联仅需4分钟采买方便，6分钟可上国道3号民间交流道，南来北往超便利。民间乡毗邻竹山镇及集镇和中寮乡接壤，与南投市为邻，近彰化田中、二水、社头乡，周遭更有多个旅游景点，松柏岭茶香步道及观景台可供眺望茶园风光，沿线设有解说牌以及拼花走廊，此外还有参山国家风景区、桂花森林、寿天宫等等，欢迎来电预约赏地，刘志忠0938639606。